今天我们吃的是这个南宁的老友粉，然后这边是鸭血粉丝汤，然后这边是肯德基的塔克，还有一些麦当劳的产品，这边还有个肯德基的粽子，然后还有一些包子，还有一些煎饼，还有一个关东煮。我们先吃这个老友粉，我对这个很期待，它是有点宽的一种粉。好吃哎！虽然我不知道它正不正宗，但是好吃。感觉这小龙虾给的太少了吧，就一个。它里面这个酱会有一点点偏辣。
里面是年糕哎。煎饼。我以为这个粉在没吃之前，我以为这个粉它的味道会跟螺蛳粉有点像，但其实完全不一样的味道。
干贝香菇粽吗？因为我看到有香菇了。有板栗，然后有花生，有蛋黄，有香菇，也有肥肉，然后还有腊肠。好像就是没有干贝。